好惨哦。那邻居的施工，他从我们早上十点工作时就在装潢，他已经装潢好几天了。哎，这个角落对不对？啊，算了，走，去工作，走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下班。不去了， yeah! 谁要？啊，不是吗？工作啊，哦，反正你要跳一下吗？每次都是小美，你这次找你好了，我们这次叫银芳。这回我干嘛？啊，就是也要跳一下。每次都是小美跳，或者银芳跳，每次都是你在那边看戏。来啦，过来。好了，我们要转场去星巴克了哦。三二一，嘿，好。好了，你们第一次穿这种感觉怎么样？好瞎哦，怎么会这样？好耻哦！里面的人在看我们在看。然后我们现在在星巴克，可是因为我们刚刚发现一件事情，星巴克人超多，完全没有座位，所以我们要去下个地方。哦，真的吗？三二一，嘿。他们在哪？现在在路易莎。其实我们没有跳很远，星巴克在哪里而已。你知道为什么我们今天要拍这个吗？为什么？因为它上面写拆封请务必全程录影。我发现我们有一个很好的习惯，我们每次开包裹都有全程录影。哦，霸轩，霸轩 ，M 若夏季新品和你分享，希望能给你们舒适体验、平安和快乐。拜晨晨。哦，对，就是他们的孙悟空的，哦，很漂亮，孙悟空大战海龙王系列，很多件呢。哦，就拿一个，我拿这个看起来最花的。剑宝大战海龙王挂布哦，合作的那个，哎，快严严凯快加一，剑宝战 ，M 若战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他的 T 恤，哦，我直接跳就好了，哦，你看，哎，他抓的位置很好看，哎，我知道印的图案跟他一样大。那是超满版的呢，这是很满版，这满版呢。嗨，你看，小美也换好了，我也换好了。哎，这是我们的情侣 T 吗？哦，情侣 T。我看一下你的背面，是不是因为你衣服比较小件，所以它显得更大片了？它的图案是一样的哦，所以你更满版了。对，我超满版。你好像漫画书。好，那我们谢谢晨晨。送我们这么多衣服，大家可以多多支持。欢迎收听今天的霸轩广播电台，现在时间是晚上的9:08。有人说今天是四个人一起吗？对啊，你们你要讲话吗？嗨。今天是我们工作室第一次四个人一起啊，只是因为我们的椅子有点挤，所以我们是一次大家轮流。因为原本还有兔鼠的，兔鼠你要讲话吗？刚好不围屯。大家好，我是菜菜。嗨，兔鼠。Hello， 大家好。等下你现在用兔鼠音还是正常音？我觉得我没有，我现在有特别中文的。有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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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啊。可以啦，这样子，这样子，这样就正常了。正常了，好 ，OK。阿爸，你用兔鼠讲话好吗 ？Hello， 大家好。啊，兔鼠，你要不要顺便宣传你的频道？难你还说你要直播？你这样子还说你要直播？那我的优秀频道叫做我是兔鼠，然后 I G M B 都有那个哟，大家记得去订阅哦，谢谢大家。你要说我的 F B I G YouTube 都叫做我是兔鼠，大家可以直接搜寻我是兔鼠就搜得到。也我们平常会在上面做什么东西？会做一些小动画，一些兔鼠的小动画，懒懒的，像懒懒啊，没事，就是懒懒。男生，我们昨天直播说什么？我们是不是说不要在上班之前？我好饿，洗澡跟煮饭。我没有洗澡哦，没有洗澡。煮饭，然后小美不见了。小美说她去帮我买单，她去全联，她去全联帮我买单。兔鼠今天迟到了，我们好像今天还没画半程，2点了。哎呀，怎么办？因为我们早上在构思图文嘛。哦，对，那个构思图文很花时间。嗯，抱歉，不太舒服。我至少今天没有看兔子的直播啊。哦，对，还好。真的是从今天早上就是开始嘎烂。我做很多影片构思，我没有在做效果，真的。只是没下笔而已。对，我只是没下笔。我们的影片构思也是非常重要的。我要跟厂商再延3个小时。
今天我们要来开箱的是这个哈诺坦纳黑诺阿黑的 whisky 伏特加。亲爱的霸轩、小美、仓鼠、兔鼠，这是我妹妹老公种的哈密瓜，有一颗长得不像哈密瓜，是新品种，然后麻花卷是防撞的，来 QQQQ 一二三 Q 哦。这是防撞用的吗？好多麻花卷。这个吗？不会，我觉得它也很哈密瓜、啊。它长得很奇怪哎。妈妈，你怎么知道西瓜已经熟了？你不要像这样子拍一拍，都可以知道它有没有熟。哇，我要试试看。哎，我们的小鸡子嘞，是不是在沿海家？对。看有没有可以做效果的。它还很结实。对，你要拍起来要有点砰砰响的时候、就是。既然哈密瓜不能吃，我们就来开箱防撞小饼饼好了。那为什么有点咸酥鸡的味道？因为是胡椒口味。它怎么有点像蔬菜饼啊？有没有像？嗯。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来，你帮我挑一只小一点的给你。咸甜咸甜的。说小一点的。你看，光是防撞的麻花卷就有这么多包。一二三四五包。好，那我们谢谢 QQ 送给，这算是小美的生日礼物吧。谢谢生日礼物，谢谢 QQ 的妹妹的，谢谢欧巴。哦，这是牛排，这是吗？哇，员工餐。员工餐吃。哦，你看，看看我的鸡排。吃板块，吃板块就是要吃鸡腿。没错，大鸡腿。啊，小美是铁板面派。那你吃什么？我吃空气。我吃空气。空气台。因为在地控的人吃空气。不不，我跟他说我不要加酱，他说你不要加酱。我等我上来就知道了。铁板面。啊，铁板面，不好意思。秀妹吃铁板面。谢谢。哇，你的。这是你的对、其实没有用酱，感觉很高级耶。真的吗？对啊。为什么？哎、真的好干净的。那个面太干了吧？看起来真的很干净，你看。这个鸡排，为什么来板块一定要点鸡排？你看，哇哇，这边那不宜，不宜，他应该要改名叫板块鸡排。我第一次吃没有酱的板块，那个店员应该。然后小美的，我跟他讲用全熟，所以他直接帮你煎全熟了。哦，全熟派。来，大家开动。哦好，没有赖床。